哎，喂喂喂喂喂喂！我丢，还！我觉得吧，它这里面应该是还有2个钓位的。看一下，哎，这把烂伞居然拿到这里来了，应该是有2、3个。我这个今天这个水好满啊！我去，这个饵料带有点多，莲蓉饵料啊。哎，好，谢谢啊。我入坑还是看你的视频才学会钓鱼的。这里太浅了，我再钓一会儿，如果不行，那我再搬。这里只有3米多，它退水估计只有2米了。刚才那个位置还深哦。你刚才那个边上都有3米多了。啊。要把这个比重搞得很高，很黏。刮到了毛罗非了，小黄，我靠，还有黄鱼啊！这里还有黄鱼，我去，这离海那么远，怎么会有黄鱼？这个煲汤好煲汤好喝。好，行，慢慢走啊，有空再下来玩。哇，刚才那个钓友在深圳下来的，7点钟到，现在才8点多就收了，太热了，顶不住。这里还是要长竿才好钓，它没有长竿。想白天下来钓一下土鲢，白天这里沉都沉不下去了，那个白条太狠了。哎呦，这个大了哦，这个应该是个草鱼了，这个应该是草鱼，兄弟，这么快吗？哇！啊，我这个水浅啊，容易炸窝啊！哦，插水，差不多行啦。哎呀，演的也比较像了，其实没多大力的，只不过它水浅，见光早。哇，这个不止6斤哦，兄弟们，7斤都有啊。7、8斤都有啊！我靠，这一波亏大了，中1条鱼，然后端一个炮台支架，还付一组线。看，我这个线要重新绑。这上面那个树没有带刀砍不了啊，这个树枝。太糟了，我还考虑一下还要不要在这里钓，绑一个吧，就只有拿这个来改了。好了，我又来了，不过现在这个线就短很多。刚才我那个主线都在这个位置，现在短了20多公分。我又复活了。哇！我去搞那个手机了，然后没有看刀。哇，这个潜水的那个力更大多了。哇，这个弦短一点好操作一点，这里。哦，不止哦，这个也有5斤哦，我去！但是这个跟那个劲儿比起来就差远了。这条有5斤啊，兄弟们，差不多5斤。我操，这个防晒服
直接脱掉洗掉了。哎呀，我这个伞不隔热，这个伞撑着更热。哎，喂，我丢，还好我聪明，我刚才去那个的时候，我把那个就是第二条鱼上来之后，我把那个线给换了，不然连上2条鱼的话，连上2条鱼，这条鱼肯定切了。妈，跟那条差不多，哪有这么凶啊！我操，这里的鱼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这个水浅的原因，还骂人是不是？你还骂人是不是？啊！这鱼不大，在这里真的溜，真的厉害。这条也是5、6斤，感觉就第一条大的钓的那条大一点，应该有接近8斤。还想跑？哇，这个啊，我的手啊，好累。哎，哦，这条跟刚才一样大，跟第一条的一样大。啊！不要蹦啊，蹦我这个相机容易打窝啊，丢！当当当当啊，7斤多啊这条。哎呦！差点就跑了。嗯？操！你要干嘛？兄弟们，我们走了吧，不钓了。再钓一条就这条钓完不钓了，这样有点过分。哇，这好像这个浅处的都要大一点啊。一般来说，超过20秒，我这根杆子超过20秒没见到鱼的话，基本上就在6、7斤以上了。哎呀，等它自己蹦吧，我才懒得溜它了，太累了。你蹦啊，你倒是蹦啊。哦，这条小一点，没有，这条5斤。这些鱼的皮毛都很漂亮，这些都没有被钓过。5斤，现在感觉这5斤的鱼好小。咦，4条了。OK，再给它上一组线。这个一组线上2条鱼就差不多要换了，不然的话很容易跑鱼的。哎，我这个饵料都晒干了。再钓一条吧。刚才我发信息给朋友了，他说他要鱼，从那边过来，大概几十公里、40、50公里跑过来拿鱼。哎，还好这个饵大。现在这个白条结得很凶，再把这个鱼捅下去，待会儿呢，那个下网的那些渔船路过的话，看到就不太好。这里其实已经比我们之前钓的那个湾里面好多了。那个湾里面才是从早上晒到晚上，这里还有2棵树在这里挡一下，所以说这个树我都不砍它了，就那个树枝，就让它在那里能遮一点是一点。这种就是我们不想钓大鱼的原因。前段时间就是上次我不是跟鹏哥2个在那边钓了几条吗？钓1天睡2天，又在吃了。来，慢慢的。但是这个不太像是草鱼口啊。给我钓条鲤鱼嘛，阿 Sir。妈加这么多要求进去，就是想钓鲤鱼，看有没有大鲤鱼。全都是草鱼，你让我显得很呆呀。
我操！我刚想收竿，还有一条。收了，挣不掉了，兄弟们！啊！我估计我今天钓完之后，我应该又要歇1-2天了。今天我这个数径应该很难再破得了了。现在完全没力了，现在是鱼遛我，不是我遛鱼了。大桥了。哎，你来啦？对啊，你再不来，我还差点把鱼放了。啊靠！一来我是主动打死的。你还是在哪位置钓吗？我还在那里。不用，我太累了，你来钓我这里喽。我这里窝已经打好了。这里啊？嗯，也是7米2，钓这个位置。我走了，我赶紧走了。干嘛5条。你有事啊？我太累了，太热了，我应该中暑了，受不了了。怎么不打伞呢你啊？打伞也没用啊，大伞更热。我那个伞是黑色的，我操！不隔热啊。专门就是炒鱼啊？全炒鱼，一条鲤鱼都没有。妈的！我操！赶紧把东西搬过来。今天你提不动的，这里面都30多斤了。哎，完了，这会不会跑啊？我操，全部都是啊！啊！我这个饵料也不丢，刚好你来全部用这个饵料，你饵料都不用开了。啊，白嫖到底！我靠！啊，我现在他妈的人都在晃啊！对啊，昨天就钓了一条，那条还挺大的。下竿就钓到是吧？下竿第3竿。嗯。他们3个后来我跟他一起来的吗？他们3个估计打龟了。我估计今天钓一天要钓10几条。你再搞几条，因为它现在起风了，这个天气凉快了，它那个鱼下去了。你跑到哪里去了？这个方向就是那棵大竹子中间，抛满。那棵，从那里就是那个水葫芦数过来，第2个竹子。你到时你给我发个位置，我给你送过去，我骑电车。哎，可以，好不好？可以。我晚一点看一下，有时间我晚一点，我给你骑电车给你送过去。可以啊，我把这个留着吧，我靠，这个壶太小了，不行。我把这个壶留给你吧。好了，看一下渔获，走了，我靠，太累了。现在它这个水面没有鱼浮水了，那个鱼基本上下底。早上来的时候好多鱼浮头的。啊，我这个壶都跟那个朋友留在这里。我操，5条30多斤啊！提是提不动的，把它埋好啊！待会儿那个网工过来看到的话就不行了嘛，给它埋深一点。不拿起来看了，待会儿死了。今天我看你下午还要钓多少，拿都拿不动了，你怎么拿回去？行了，哎，我就撤了。Hello， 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我又出来喂鱼啦。这条河好漂亮啊，但是这个3岔口为什么没人钓鱼呢？那儿有一个，那儿有一个，那儿也有一个，就是不钓这个3岔口。这个地方肯定很长鱼的，但是我也不钓，我再继续往前走。哇塞，柚子，但是好像没熟啊，没熟，还要长啊。这个位置才是个好位置嘛。万鱼长芦苇丛中，这个位置好漂亮，就看这里。哎，窝料、饵料、剪刀、线索 ，OK， 有没有对准？可以。这条河3.6米的杆子怎么都能摆得平，刚好3目。打窝，钓鱼是要打窝的。哎，打一点点这个啤酒米。OK， 先等它静置一会儿，我去看一下隔壁那钓鱼钓到没有。你钓的取出来？爸爸那边扣啊？他们那边有扣没有？我好慌啊，兄弟们！
他们本地人都钓不到鱼，我一个外乡人在这里要是钓到鱼啊，今天可能是全场最靓的仔了。哎，不管了，先把我拼命抽起来。哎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哇，红尾！我操，这个红尾！哇，来扣了，兄弟们！哇，这么大！哇，这个扣！哇，这个红尾！啊，进屋了一窝啊，兄弟们！哇，真的手感好啊！刺激刺激刺激！哎，来了，又来一条！讲道理，兄弟们，我是真没想到啊，这种河里面它这个红尾，这条要小一丢丢啊！来，啊去啊去啊！搞什么？我还钓鱼呢。哎，来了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哦，什么东西啊？这是？啊？你们说这是什么？还有这种小布拉？哎呦，我真的是笑死了！我就说我那个漂为什么晃来晃去，晃来晃去？哎，这个箱不丢，想放在货里面，免得掉下去，他又搞我。我真的是人都要笑死了。我就说我那个漂怎么下去，那个晃来晃去，左右晃，晃来晃去，我还以为那个红尾钓上浮了，没想到这鬼东西。嗯，还有白鲢，白鲢，对，我获了好多白鲢呢。哎，这个白鲢是有人养的吗？冲下来的啊？有2斤没得，有个屁，1斤都没得，大那个有1斤。大那个有1斤。啊哈。嗯？哇！还是2斤吗？对，这个乱了。啊？哦。哦，它越钓越大，要怕有1斤喽。唉。嗯。啊？兄弟们，我这窝里面一窝，还有。我不知道咋说，兄弟们，这个渔获我真的不知道咋说。6条白鲢，4个红尾，然后呢就是2个鲫鱼，然后红尾跟鲫鱼我朋友拿回去炒了，待会儿我回去直接吃现成就可以了。我感觉啊，这条河啊，不能抽那个饵料，不能像我们平时这样子在广东那边钓那样，打点玉米跟那个酒米下去啊，死等到那个叫什么鲫鱼进窝了之后再下竿都可以，不然的话真的钓不到鲫鱼的。
你抽几杆先是红饵来了之后，然后这个白鲢就进窝了，根本没法钓，沉都沉不下去的那种。现在4点多了，哎，撤吧，回去吃饭也差不多。哎。